好，今天我们来到了海边。我今天呢收到了怪怪送给我的新年礼物 Osmo Pocket， 这个小东西只有手掌这么大，不知道它好不好用呢，所以今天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性能。对，好多海胆呢。好多海胆，不，这个是别人吃过的。吃过的。这什么呀？这是海胆的心儿。哦。海胆的里面除了刺的都。原来是这样。今天我们到的这个海边呢，有很多礁石，然后除了海胆、螃蟹呢，还会有很多小鱼，所以今天让我们下去看一看吧。墨汁，哇，神奇啊，好闻。